清晨的阳光刚照在脸上，巴铁车主却在这里心发慌。原来这台起重机的吊臂比自己的命还长，就因为活塞杆出现不正常的拉伤，40英尺的长度，喊来一群师傅也帮不上忙，无奈只能打电话喊来吊车。趁这群师傅还没走，让他们利用吊车把里面的液压油缸拆出来进行检修。此时这群师傅们分工明确，伸缩臂在吊起时，他们赶紧在下面放上支架进行支撑。在拉出的同时，车主也是在旁边指挥，生怕在拉出的同时出现2次损伤，因为这是压出自己全部身家才有了这台起重机。在将内部的伸缩臂全部拉出来时，师傅还需在中间位置用铁链捆绑上，这样吊车就可以把整个伸缩臂吊起，然后更换方向。在平稳地放在架子上后，现在就要想办法把内部的油缸拆出来。由于固定液压油缸的销轴卡得特别紧，车主连续抡10分钟的大锤，也没能将其敲打出来，这可把师傅们愁坏了。好在旁边就是修理厂，借来了气动千斤顶固定到上面，同时用乙炔枪加热销轴。就这样折腾了一上午，才把销轴拆出来。接着师傅使用管钳把油缸大螺母拧松动，由于活塞杆特别长，师傅们只能在活塞头上插入一根铁棍，然后一起用力把活塞杆从油缸内拉出来。在即将拉出来时，还要在顶端再捆上一根绑带，然后挂到吊车上，这样就可以在全部拉出来后不会掉在地上。随后将其放在旁边的空地上，接着使用同样的方法把油缸也从伸缩臂内拉出。现在师傅开始检查活塞杆拉伤情况，我们可以清晰地看到，活塞杆外表面镀层沿轴向出现长条形划痕的损伤，如果不及时处理，会导致活塞杆漏油。更为严重的是，这些划痕已经对活塞上的油封造成了损坏，看来只能更换新的。此外，在拆卸油缸的过程中，师傅们还发现了一个新的问题，油缸出现了轻微的形变，这可能是导致活塞杆拉伤的主要原因。为了使其恢复到正常的工作状态，师傅们打算利用这台大型的压床进行矫正。在压制之前，师傅需要反复调整其角度，确保每一个细节都达到最佳状态。随后在弯曲的位置放上一块枕木，此刻液压机缓缓下压，使弯曲的位置变直。完成后，师傅们并没有使用测量工具检测跳动情况，用手抚摸就能感觉油缸已经恢复正常，不得不佩服他们的技术。并且由于当前的场地条件有限，无法修复活塞杆表面的拉伤，只能使用卡车将其拉到附近修理店。到店后，利用卡车自带的吊机将其放在地面枕木上。为了方便维修，师傅还需将一头放在旋转支架上，这样可以根据维修的需要灵活地调整油缸的角度和高度。由于表面磨损得非常严重，为了将其修复，师傅只能使用电焊来修补加固，整个过程要非常小心谨慎，以防对活塞杆的其他位置的镀铬层造成破坏。焊接完成后，师傅用角磨机对焊接产生的凸起进行细致的打磨，使活塞杆的表面恢复光滑。还好师傅的打磨技术没得说，3下5除2的功夫就将焊把打磨干净。接着使用磨头对焊接的位置进行抛光，以去除表面的微小瑕疵，确保抛光后的表面与周围区域的光滑度和平整度保持一致。随着抛光工作的圆满结束，活塞杆拉伤的问题也得以圆满解决。后期，活塞杆被重新装回油缸时，它将为吊臂注入全新的力量，